哎喽哈，前面喵咪大战争时间来，那今晚九点半一样是我们随便聊随便打环节了，好不好？那今天是我们的这个10月29号的时候，那哲明的话呢，待会就要去上飞机了，我们就要出国了，所以接下来的话大家也不用担心，会有纯片时间，但是纯片时间的话就没办法那么及时的跟大家就是介绍一些新东西，就要等哲明大概一个礼拜之后回来吧，不过都有纯片，所以希望大家还是可以看得开心，然后哲明也会就是去好好放松放松，然后去好好的放松，对，就好像放松，好像也没有什么事情了哦。那希望大家在这段期间也不会太寂寞啊，都有影片陪大家。那今天的话呢，我们就来看一下，就是上一次的这个开眼的这个红发小雪猫啦。我们上次基本上，我好像也是第一次发现，它原本有三阶，也有可能是这一次新增的啦，但我忘记了哦。那我们就来看一下我们这个小雪猫的三阶，它原本的话是这个红发小雪猫哦，受在这个失血世界遇到的这个少女影响，然后透过模仿学到了不可思议的力量和飞行能力，有时候会让这个异星动作异星战的动作停止，所以它能够暂停这个异星生物的，然后再进阶一点就会变成这个红发美腿小雪猫，为了要更像失去世界遇到的这个少女一点身穿全身定做的这个服装完美再进化，有时候会让这个异星战斗瞬间动作停止，好像都是一样的。那进化之后会变成什么呢？肌肉美腿猫，好，我大概知道它变什么了哦。它原本是漂浮的，我不知道它变肌肉美腿猫会不会在地上走，大家可以看一下。为了要像失去世界遇到的少女一样意志坚强，不停锻炼身心，成为了这个才貌双全的这个猫咪。有时候会让异星战士动作停止，然后能发射这个裂波。哦，它是可以踢出裂波的哦。好，我们今天就让这个肌肉美腿小雪猫哦上去看一下，你看一下、哦、有没有这个亚西比沙漠可以打哦。好。打一下，我跨麦机了哟，置换，然后来让那个小雪猫上去秀一波。这次的话，不知道是上一次就有还是这一次就有，因为如果是上一次就有的话，我应该那个关卡都会打了哦。来看一下哦，就上一次就有了，然后你是不是没打？被发现了吗？好，我们来看一下哦，烈风沙漠19区派一下这个小猫哦，这关好像也有那个异星的那个寄居蟹，对不对？哎，他刚好这可以打那个异星生物的哦。拉面王先出，然后2800升点钱包来了。哎、欸，他在飘起来，哇哦！哎、欸，其实他但感觉起来很强哎、欸，因为肌肉很壮硕哎、欸，哇！但是我们那个最近发现的这个不死灯笼鱼也不是省油的灯啊，它也会有裂波啊，各位，所以它这个也是不好说的。但是我觉得这个肌肉的这个小雪猫，我感觉看起来就很猛啊！哎，只是他为什么他的血量那么少啊？他其实感觉超猛的，他被那个不死的那个灯笼鱼的那个裂波烧了2下，他就挂了，怎会如此？哇，太尴尬了吧！但是这个美腿好猛哦，我的天啊！再加一只伏挪，这感觉被撞到或干嘛都会死。但是他应该也是偏向一个远攻距离的角色啦，所以他只要就是在远攻距离持续的就是制造这个裂波攻击，好像就还行了，各位。哇，但还是会被这个不死灯笼鱼的这个小裂波弄死。这不死灯笼鱼的这个裂波什么时候变这么强啊？我不记得他以前有这么猛哎、欸。哦，来了来了，看一下哦，名字可以打一个暂停哦，有暂停到吗？没有。完了，这个超兽寄居蟹果然还是超兽寄居蟹啊，没有在跟你543啊，他也是很猛的、啊，各位。超兽寄居蟹，要了个修。来走起，拜托，看看五猫 ，go go let's go， 然后变气，可以哦，只有美腿猫，哦，这边是被我们伏挪烧死了哦，但我们来去打一下，就是那个异星关卡，我们都会就是尽量，因为它是异星的这个战体嘛，我们来看一下它能不能去踢爆我们的那个觉醒母特猫，如果可以的话，应该蛮有趣的哦。但是肌肉真的超壮哎、欸，而且我原本想说他可能是在地板上走的，结果不是哎、欸，他是真的还是拖了这双这个肌肉美腿，好不好？还是给他就是上去的那个哎、欸，还是上去我们就是那个就是天空上面的。来看一下哦、喔，这边的话异星的话呢，这边第一张、第二张、第三张，然后第一张、第二张、第三张、第一张、第二张，这个才是吧？哎、欸，等一下，不是。它是世界偏三张，然后未来偏三张，所以这个是一二三，然后一二三，这个才对，这个才是那个觉醒母特猫哦。来打一下，看一下觉醒母特猫
被我们这个小雪哦，能不能利用这个小水的这个美腿啊、哦，把它给打爆？如果可以的话，应该会还蛮爽的哦。来喽，各位，我真觉得这个美腿很猛哎、欸，超壮哎、欸。其实这样也不会不好看，你知道吗？就也是还蛮好看。哎呦，暂停喽！哎，攻击速度好像也还蛮快的，对，个脚踢的这个速度蛮快的。哦，看一下，如果能够把这个贵宾犬踢死的话，哎，不行，还是要加个盾牌啊。但我觉得，如果大家如果是新手的话，拿到这只深满的话，好像应该也还算是不错。那至少会有一个暂停啊，再加沙巴神伴应该会蛮猛的。但你不能单纯只出它哦。哇 ，GG。你们想说就是活动角色这种，就是比较类似看板娘的，好像都比较难呢、欸，就是不会到就是真的就是勇猛到一个不行这样子，好像。哭哭 ，Go Go Go， 来了。再来一个蛋宽抢猫拉面王，哟呼！然后这边走起走起，裂破裂破，来喽来喽，弄烂弄烂哦，有哦有哦，有了有这个盾牌之后就比较好一点点，但是因为我们这些盾牌基本上应该也是可以扛这一整关的啦，所以感觉也不是因为就是盾牌加这个美腿的这个关系，搞不好都是因为盾牌在帮美腿。我当然这样踢起来，那个裂波看起来感觉是真的很爽。嗯，哎是哇，哎没有，他是一下就挂一片了耶！我靠，怎么会这样？好扯哦，一下挂一整片哎，那看来还是很难打赢这关的。但是他踢都有机会，就是他踢有机会就是暂停，我觉得是真的蛮好的。哎，不是百分之百，就真的很可惜。因为他如果真的是百分之百的话，那真的是爽到一个歪掉哎、欸。哦，你看他边踢边暂停，其实还真的还是蛮厉害的。但是就一定要有一个间隔，就是不是百分之百，就是有这缺点。嗯，不然我们待会再派那个沙巴神拜跟他一起好了，搞不好沙巴神拜跟他一起就一个超级大暂停阵，我觉得应该会不错。超级无敌的这个大暂停阵，然后就可以用这两只疯狂暂停，然后直接杀烂他们，好像可以哦，对不对？因为我们以前打这个关卡的话，最阳春的大概就是用那个暂停打法来打这个关卡，就如果没有什么大输出的话，来弄死，喷烂喷烂 ，Go Go Go， 呦呼，来了，可以。裂波，其实我觉得他真的是还是蛮猛的啦，就是如果他当一个辅助，然后当一个打暂停的，但他好像就是那个距离好像被打到几下，他好像就差不多挂掉了，这算是比较可惜的地方。那我觉得加上沙巴神伴应该就会再更好一点点。我们待会就看一下，如果加上沙巴神伴的话，他们两只是不是能够扛一切？如果能够扛的话，那应该也是北败啊、哦，也是北败。啊，如果不能扛的话，那就呵呵哦。我来看一下啊、哦，换上沙巴神派来啦，各位一星双拼的这个一星大佬，这只然后变性下来这样子。来，再看一下这个小雪猫跟它能不能搭配一下。如果能够搭配的话，应该会蛮厉害的啊，蛮爽爽的啊。来喽，各位 ，Go Go 拉鼠 Go， 嘟噜噜嘟嘟噜嘟噜嘟。13500，先来一个拉面王。你看拉面王一只基本上就还蛮神的，他可以干很多事情。好，我们现在就是加这个盾牌沙巴神派，应该暂停到一个不行了，暂停到一个爆炸。而且他那个小美腿猫这边是一个那什么裂波暂停，可是我觉得他好像被母特猫打了一下，基本上就爆了。对啊，沙巴神派暂停到好像就还行。沙巴神派我记得好像也是几率性暂停，对不对？他好像也不是百分之百。所以这两只加在一起的话，哎，你看好像有戏哦。你看嘛，就是疯狂一直这样暂停，好像就还行。就如果后面再加个几只这个主力输出的话，这一定是打得过的。加个一些就是比较小只的主力输出应该可以。吼吼吼！哦，哇哇哇哇，可以吗？可以吗？
还行哦。踢烂猎波，猎波攻击，呜呼，踢烂踢烂了哦，可以哦。哦嘿，沙巴神派，感觉好像还是偏难打哎、欸，这只。毕竟我们现在又是开那个加速环节，而且我们只有这样子，再加一个飞脚猫看看好了。但是我是真的觉得这个美腿猫这个肌肉就还不错啊，跟春就干嘛跟春丽差不多而已，这样子就不会到就是真的很夸张。哇，就还是不行啊哦。好，那目前来说，我们今天给大家介绍的就是我们这边的这个三阶进化的这个美腿的这个小雪。那你们有没有想到呢？就是我大概有想到，就是它是这个很大的肌肉的这个美腿，但是我没想到它会这么大的肌肉飘起来，哎，那是很帅气哦，那是很帅气哦。好，那我们进化就先玩到这边了，好不好？接下来的话就是纯片时间啦，我再请大家好好的这个欣赏，然后等待哲平回国了，好不好？那我是小平，就大家拜拜喽。